今天晚上，我为什么要把你妈妈让她回避一下呢？就是想跟你好好谈谈。我知道，你怀疑我和于南。爸，咱们今天不说这不行吗？必须说。孩子，我和于南之间的关系，不仅你不理解，就连你的母亲也不理解。我说真的，你母亲理不理解，我不太往心里去。可是如果你不理解，我这心里就很难以接受了。我承认，我帮助于南，我之所以帮助他，完全是因为他母亲的缘故。25年前，朱云凯是一个下乡的知识青年，他在北仑县落户以后，就和我母亲谈起恋爱。当时我的母亲是县里的广播员，朱云凯考上大学以后，我母亲省吃俭用，把攒下来的钱都寄给了他。可是就当朱云凯大学快毕业的时候，我母亲对他产生了误解。为什么？我母亲觉得自己配不上他，怕耽误他的前程，就匆匆嫁人了。那是什么原因让你母亲产生误解了呢？朱亮的母亲夏华曾经找过我的母亲。也可以说，我至今一直没有忘记他的母亲。周良啊，我今天不把你当做一个孩子，我把你当做一个朋友。我想坦诚地跟你解释一下，我工作在一个美女如云的地方。朱亮，你已经成年了，你应该清楚，我如果想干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我完全可以利用手中的权力，我没有必要跟于南如何如何，更没有必要为了掩盖这种关系让于南跟你谈情说爱。朱亮，我不敢说我很高尚，但是我还没有无耻到这个地步。爸，我，你可以问问你的母亲。自从你出生以后，我是一把屎一把尿。周亮啊，我为什么资助那些孩子？很简单，我喜欢孩子。对别家的孩子我都能喜欢成那样，你说在我自己家里我会拒绝喜欢你吗？信不信由你。自从你来到这个世界以后，我就把你当成我最亲最亲的人了。你说我会无耻到这个地步，让你永远恨我吗？其实我昨天晚上就想去看你了。
你怎么了？省委，我进去之后你没少操心，我今天来主要是想谢谢你。你跟我还客气什么呀？省委，我觉得我们不能再继续下去了。昨天我想了整整一夜，这几个月以来我之所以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主要是因为我们之间存在着这种不正常的关系。我天天紧张，天天担心被谭永年发现，以至于后来我做出了许多不理智的事情。所以现在我决定和你分开。于姐，昨天又有两个人看了这个店，他们觉得价格还可以接受，我让他们下午过来和你谈。好，我知道了。于姐，这商店这么火，艾克的牌子这么好卖，那你怎么不想做了？准备干什么去啊？我想去上学。去哪里上学？北京。真的？我是不是打搅你了？没有，要不这两天我还想去看看你呢，可我又怕见到你之后……我在撒酒疯是吗？不是。依南，我今天来是向你道歉的。道歉？你道什么歉啊？应该道歉的人是我。你这是？我把车还给你。没怎么。那你的意思是？我的意思是，以后你别再来找我了。想离开我了？其实，你早就巴不得我离开你。你知道我和你在一起没有感情。也知道我和你在一起就是为了钱，可是你不敢拒绝我，你怕我到单位找你麻烦。以后你什么都不用怕了。等等，那你今后打算干什么？我不知道，我还没想好。你还会接受我给你的帮助吗？这样，谭总，朱亮这事儿呢，我不敢说能给您办好，但是我一定会全力以赴。你们报社领导？谁呀？唐永年。啊，你们报社领导见不得人啊？真是的，你们报社领导还能管得着我？还拿你们领导吓唬我？你真有意思。朱亮，我真没想到这么几天你会有这么大的变化。我进去这几天感觉上有几年那么漫长，特别是昨天晚上
我好像突然之间什么都想明白了。我觉得我今后应该活得轻松一点，快乐一点。我代表公安局已经向你们刘社长道歉了，前两天我还想亲自跟你道歉。算了算了，你我之间道什么歉？哎，出了这么大的事儿，能不道歉吗？即使是道歉，我想你可能还会有想法。没有，我对你是一点想法都没有。那就谢谢了。你看你又客气上了吧？说真的，陈局，我对你是一点想法都没有，我倒是担心你对我是不是有点想法呀？我对你有想法？没有。又不承认。你们这些当警察的呀，从来都这样，表里不一。当初我为什么主动接触你，其实很简单，我就是想报答你的父亲。我能从农村走出来，特别是我能有今天，与你父亲的帮助是分不开的。好了，于南，这些我们都不说了。哦，对了，我听我父亲说你准备去上学了，他让我转达一下向你的祝贺，同时这也是我对你的祝福，一路平安，学业有成。谢谢。你真的要这样做？你这样对苏妍不公平，你应该直接对我来。我直接对你来，不就便宜了那坏小子了吗？这是报纸的小样，你先看看，很快就会见报的。我先走了。谭总，这样不好吧？有什么不好的？苏妍这样对你，你就应该报复她。我觉得算了吧。你跟我说实话，你是不是被她下过胆了？你给我听好了，对待苏妍这样的人必须是以牙还牙。他不光是抢走了你女朋友，还把你差点诬陷成杀人犯。谭总，实际情况并不是这样。怎么不是这样的呀？就是这样的。尽管有一些问题苏妍自己说不清楚，但是作为公安局的领导，我必须实事求是。最初苏妍曾经以这种特殊的方式拘留朱亮，他是打电话向我请示过的。我听完了他的计划之后表示同意，也就是说苏妍拘留朱亮不是他的擅自行为，而是经过我陈凯明批准的。这不是事实。可我有证据。永年啊，我建议不要发表这篇文章。为什么呢？我这也是为朱亮出口气啊。朱亮的事情刚才我已经跟你讲了，公安局拘留朱亮当初确实怀疑了他，可是如果你这篇文章要是发表以后，会使公安局处于极大的被动之中啊。朱台，我更正你一下，拘留朱亮的不是公安局，是那个叫苏妍的警察。我的目的就是要让他陷入被动。你再慎重地考虑一下。我的建议
这篇文章不要发表了。如果这样的话，你不仅会使苏岩名誉扫地，那么好啊，可能会直接影响到他们的局长陈凯明。那我也就直说了吧，我就是要让陈凯明难堪。苏岩拘留朱亮这件事情，当时确确实实是我签的字。如果说需要承担什么责任的话，那么这个责任算我的。况且无论当时还是现在，苏岩拘留朱亮合理合法，我个人认为您没有必要再出面了。我同意。我也同意。如果这篇文章发表出去，影响将是巨大的。作为公安局的一把手，我出不出面都是躲不掉的。现在我把责任推出去，到时候还是不能够减少这方面的影响。刚才赵明说得好，当时拘留朱亮并没有错。朱太，你想过没有，苏岩只不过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小民警，而且他明明知道朱亮有着这样特殊的背景，他还要加以无理的陷害。如果没有陈凯明背后的支持，他有这个胆量吗？当初我拘留朱亮的时候，您压根儿就不知道。作为公安局的一把手，您怎么能公然做伪证呢？您不能以假乱真。苏岩，虽然当初你拘留朱亮没有告诉我，但是你的那种极其反常的举动，我一下子就猜到了，你肯定怀疑朱亮就是犯罪嫌疑人。陈局，您听我说啊。你不用说了。苏岩，我告诉你，这两天我一直在想，如果我处在你的位置上，在对待朱亮的问题，我能不能够做到比你更高明？我的答案是否定的。这事儿很有可能会惊动市里，您没这必要跟着我受这牵连。我就是一小民警，只要您能理解我，我什么都不在乎。那你以为我就在乎吗？朱太啊，就算陈凯明事先不知道这件事儿，我还是要发表这篇文章。永年啊，这件事情陈凯明事先知道不知道并不重要。刚才我已经跟你说了，公安局拘留朱亮并没有个人恩怨，纯粹是为了工作。而且即使这样，他们还最大限度地照顾了朱亮，只不过是因为种种巧合才使朱亮冤枉了。你现在明明知道这些事实，可你偏要坚持发表这篇文章，那么我也向你表个态，我会向你们报社的刘社长、刘总编强烈建议不许刊登这篇文章。朱太，你的级别比我高，你有这个权利，而且我相信你也有这个能力。但我也要告诉你，我完全可以不在我们的报社发表，我可以投到外地的报社，而且还可以投到全国。这个谭永年，我觉得他现在十分反常。谭永年过去不是这样的人呐，像上次我们抓错人，他们报道失误那回，他还特意的给我打电话表示歉意。可他这次为什么抓住苏岩没完没了呢？啊？是有点反常啊，大致的情况也就是这样的。鉴于目前我们所掌握的情况，对于谢森这个案子，我们还是应该继续深挖。现在我布置下工作，高军，你带几个人继续搞下外围。如果说认为有必要的话，可以申请搜查证。好，苏岩啊，你还是继续搞下审讯吧。啊，你把情况跟苏岩说一下。好，
其他的人马上开始工作。好，行动吧。听说你进监狱是为了搞文学创作，那既然你进来了，你能告诉我们你准备写什么吗？还没想好嘞。我初步想写《红楼梦二》。真的？真的。了不起，真是了不起啊。还行。那你写这个《红楼梦二》大概需要多长时间？大概两年吧。两年啊？这么长时间？不长。曹雪芹当年写《红楼梦一》他用了十年呢。可问题是你跟曹雪芹不一样啊，你没那么多时间呀。啊，我知道了。您的意思就是说，我要是进了监狱得天天劳动改造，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写作了，是吧？那我就想让您跟监狱那边人给我说说，给我一个好的创作环境。这没问题，像你这种人才啊，我不说情，监狱的领导也会照顾你。您还是给说说吧，行吗？可问题是我们说情他没有用啊。为什么呀？谢森，你可能不知道，你不可能进监狱了。那你们要放了我？不是我批评你啊，谢森，你平时爱看书呢，我不反对。但是呢，你不能光看那些文学方面的书，像这种有关法律方面的书，你更应该好好看看。看看这条。像你这种情况啊，是要判死刑的。枪毙。不会吧？你杀人了，这枪毙你是很正常的呀。我不是故意的，我真的不是故意的。他当时看见我脸了，我又不砸死他。行，你等会儿啊，真够轴的。这样啊，我现在打的这个电话呢，是法院刑事厅厅长王凤军的电话，你听着啊。喂，你好。哎，王厅长，我苏岩。啊，苏岩啊，什么事儿？快说，我马上要开会了。就我们单位抓的那个抢劫杀人的谢森，您知道吗？我知道啊，你们照嘴告诉我了，怎么了？那您说像他这种情况，应该判多少年啊？我说苏岩啊，你赶紧离开公安局吧，还判多少年？你不法盲吗？像他这种情况是应该枪毙的。不好意思啊。你看，没骗你吧？苏岩，我还给你送过一封信呢，你还记得吗？什么信？你等等，是这个吗？出去。我不出去。你想干嘛？哎，朱亮跟我说朱云凯不是他父亲。哎呦，这就奇怪了，朱云凯不是他的父亲，
那会是谁呢？不会是你吧？哼，莫名其妙。紧张什么？我就是瞎猜一下。这样，再不行呢，我自己掏钱，咱们搞一个 DNA 的技术鉴定。万一你跟朱亮具备这个遗传关系的话，那我的猜测就是正确的。哎，抽个烟吧。不抽。我向你保证，那篇文章永远不登报。谭永年，你这就这么两下子啊？你这变得也太快了，你最低你应该你坚持坚持。我有点看不起你啊。我很清楚我那篇文章的分量，如果登出去，那你可得了得了得了。你以为我求你来了？你要想登那篇文章你登去，你不是想登到省里去吗？我建议你直接登到全国。我苏岩要是在乎的话，我是你养的。你轻一点，这件事就算咱们俩协调好了，行吗？这好不好跟我有什么关系？我苏岩一没偷，二没抢，三没做违法乱纪的事儿，我在乎你那篇破文章啊？那你说，你今天到这来到底什么目的？其实我的目的呢很简单。这不是盛威那辆宝马车的钥匙吗？哎，不是你送给他的吗？怎么了？还给你了。我向你保证，永远不再为难你，好吗？那你能原谅我吗？原谅你？原谅什么？啊！你怕我抓你是吧？你放心，我不抓你。谢谢。不用谢，我不抓你是因为我没这权。我是一个刑警，我管不了这个贪污受贿的事儿。但是作为一个国家的公民，我有义务向人民政府举报你。那看在陈局的面上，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但是你得回答我一个问题。好，你说。你认识谢森吗？我不认识。嘿，你怎么会不认识谢森呢？你忘了？你以前不是让他给我送过一封信吗？想起来了，才来，我去开手续去。那怎么着，谭总，我的车在楼下候着您呢。我经常去，先酒楼吃。这样认识王晨，后来我跟王晨说，我能把他调到报社来工作，就这样我们俩就好上了。好了以后，王晨就要求我履行我的诺言，我根本无法做到。
因为王晨没文凭。师傅，你等一下。从今以后，不管是白天还是黑夜，一旦你遇到麻烦，一定要给我打电话。别怕，都过去了。但是你也没必要就这么偷偷摸摸溜走啊。谁偷偷摸摸的溜走了？我不是发短信跟你告别了吗？你这叫告别啊？啊，我这牺牲了自己的清白保护你，你倒好，上大学也不通知一声，随随便便发个短信就完了。你别忘了我是干什么的，我是警察。我就知道你走之前肯定得到这儿来。我那是自费进修，没有文凭的。我怕你笑话我，所以。只要是学习呢，那就是好事儿。有没有文凭无所谓的。
我就是希望能多学点知识。这样就能离你近些。走，我送你。小熊，是游乐场的那个吗？嗯。你是怎么得到的？游乐场那老板我认识，花钱买的。你又想什么呢？哎，怎么了又？哎，高娟，我不想干警察了。啊？我现在才发现啊，我是被一群写字儿的给忽悠了。我以前呢，总认为咱们警察是战无不胜的。什么流氓啊、地痞啊、杀人犯呀、啊，对咱来说就是小刺儿一碟。对，你先别发表议论，你就直截了当的回答我，为什么不想干警察了？我觉得当警察没出息。那你想干什么呀？我准备去写字儿。写字儿？你不是最讨厌写字儿的吗？我现在最佩服的就是写字儿的。你给我正经点行不行？那个赵队让我问你件事。什么事儿？这封恐吓信啊，曾经让你是吃不好睡不香，现在我们刑警队在赵队的领导下一举侦破了这起让你寝食难安的案件，你作为当事人，你应该怎么表示表示啊？怎么表示？这还用我提醒你吗？赶紧掏腰包，好好犒劳犒劳我们呀！素颜，我不是故意袒护你。我们抓到的杀人犯竟然是个变态，一个不按常规出牌的神经病，再加上那么多近乎传奇的巧合，可以算得上是百年不遇。如果不是这么多的巧合，你压根儿就不会怀疑到朱亮的头上。反过来说，如果不是巧合，朱亮真的是杀人犯，素颜，你的这次侦破行动可以算得上是相当精彩。可正是因为是百年不遇，你失误了。可这种失误是你个人无法避免的，就像是命运。你在工作上付出了这么多，假如万一因此而受到不公正的待遇，那可就是我做领导的失职了。您也别把我说那么高，您不知道，现在社会上对我议论纷纷的。我知道，正因为如此，我更喜欢你了。朱云凯单独告诉我，他最后是这样说的：虽然你年龄不大，但做。
要我怎么相信缘分？我的心里只有失落。如果人生可以再次假设，我不会就这样让你走过。要我怎么继续等待？错过的